伊煮的母娘，伊拢惦惦。伫下日子起替我买土球的船票和博雅船票的时，我找真侪话甲伊讲，毋过伊拢惦惦，干焦一直看排水管的水入海的所在。几若摆，我的话还袂讲了，伊就一直点头。这时，一个阿建筑工人的人行向我遮来，讲：阿婆，这个人袂歹啦。少年的，你是买去土桥户，阮信任你，拜托你带这个阿婆去土桥，好无？阿婆真可怜，因囝本正伫连代志的银行做工，因为即届的流行感冒，含因新妇拢死去，干焦剩3个细汉囡仔，无法度，阮参详了，只好送因转去故乡。因故乡伫伊巴拉去的面岛，毋过阿婆写万八，所以船到日间日嘛的时，你带伊去坐往有的路的电车就会使啦。安尼好无？麻烦你啦，我甲你行礼啦，拜托啦。哎呀，看到即款代志，你嘛会感觉足可怜的。阿婆戆戆徛伫遐。爱一个腰底食冷的婴仔，双手各牵一个查某囡仔，细的大概3岁，大的差不多嘛5岁尔。伫伊黑乌酥酥的包袱下面，会当看到大粒饭圆甲梅仔干，有5-6个空工地招呼阿婆。我真爽快就答应因讲要照顾阿婆。